Hello，欢迎收看归域局的珠宝 3D 建模教学频道。大家好 ，Blender 2.8 正式版已经在7月30上线了，所以我们接下来的教学也都会改用 2.8 版示范。那基本设定的部分连结在右上角，记得点进去看一下哦。接着来看这次的主题，这次的主题是单颗钻石的造型难界。那这个版型的兄弟款超级多，大体上的差异是在装饰的造型上，或是配钻的镶嵌多寡。不过虽然细节各个不同，但这是基本上的做法都差不多。这次的话用1克拉的主石来做示范，这样比例看起来比较有气势。正式开始之前，先示范一下 2.8 版的参考图设置好了。因为 2.8 里面参考图新增的方式跟之前不一样，这次是改成添加影像的方式。选好图片之后，再看到旁边的情境，这边可以调整图片的大小，还有透明度、位置等等。还有不同视角要各自再添加背景影像，像这个上视图的背景影像，就要再多手动处理一次。点这个像漏斗的按钮，把箭头点开，这样就可以开关物件选取的功能。背景图这样就 OK 了。再把样品移到样品区。这个借款的建模方式呢，跟主题教学室示范的以及技术室考题其实差不多，就是多了主石和装饰。所以一开始要先把主石设定好。要改变物件内容的话，要看到项目这边，变换现在在这边。先把钻石往上移，再看到左下角 Redo List 的视窗现在在这，点一下把它展开，再来做借角，半径用10好了，难借借为大一点。对齐视图现在被改在这边，点下去选检视就会对齐现在的视图。记得要修正尺寸套用。右上角有主题教学室的连结，可以点进去复习一下。点线面的切换在左上角这边。2.8 版点线面的切换乐键是打字区的1、2、3，切换起来变得很方便。偏移的距离用 1.8 好了。距离先大概抓一下就好，后面都还要依照主石调整。边线皱褶可以直接从这边调整，也是很方便。这样借角的雏形就出来了。
调整一下宽度。在 2.8 版如果要选到视线外的物件，要打开 X 光的功能，像我刚刚没开，就只能选到视角看得到的边线。先调到比主食大一点。一样是上宽下窄。好了以后，先复制一次，按右键选重新命名，改成掏空釉，再按右键移到布林2去。再多复制一次。这个要用来做外侧的装饰，把它的名字改成装饰1好了。接着来处理外侧的装饰。比例化编辑记得关掉。这边的弧度要调顺一点。选这几个边，拉出造型。再调整一下。这个顶点也往上拉，让形状出来。装饰的部分就先到这边。先布林连级看看效果。哦，现在布林失败。失败的原因应该是最上面的平面有重叠。选界角，把这个平面往上移一点点。在 2.8 版里面，布林的 Curve 被拿掉了，所以这种平面切齐的物件是没有办法布林的，一定要物件有一点点交错才行。不过这个交错的范围可以很小， 0.001 公里的距离都还是可以的。那这个距离除了眼睛看不见之外，也低于大部分的公差，实际上用起来是可以接受的。像我刚刚上移了 0.001， 布林就没问题了。再来是中间主食箱口的部分，
选回借角，选这个面按 I 做内嵌面，先随便点一下之后到 Redo List 把边界点掉，这样就只会依外侧做出内嵌面。厚度用 0.6 好了，厚度先这样。往上挤出，石头跟箱口的相对关系差不多这样，不要让石头顶得太高。这个的边线皱褶用 0.9， 让它有一点倒角的感觉。造型再细调一下，这边往内收一点，往内收了以后宽度会不够，要记得再调整一下。有时候这个操控器会妨碍选东西，也可以点一下按钮，先把操控器关掉。这边往外拉一点点，还可以再多一点。这样差不多。箱口再来还要挖刻面的凹槽，这样可以让比较多的光线折射到石头上，所以箱口要做的比石头大一些，这样效果才好。复制这个面再分离出去，选刚刚分离出去的面，取消布林的部分，再改名成掏空2。刻面的部分最后再处理，先往上拉就好。比例化编辑记得关掉。先在中间挖一个2公厘的洞来透光。布林失败，问题应该还是出在装饰上面，应该是这边有一点切齐的关系，把它调整一下，下移一点点就好了。因为这个位置跟这边还是有一点切齐，所以刚刚布林失败，这样就 OK 了。补充一下，因为我刚刚在做外侧装饰的时候，装饰内侧的面没有先调整，所以还留了一些重叠面，这是这次布林一直出小问题的原因。
接着做介角内侧的掏空。掏空的部分我示范比较基础的形状，不过内侧的掏空也可以做很多造型的变化，大家可以多试试看不同的效果。中间的洞没出来，应该还是装饰的问题，再调整一下。OK， 再来挖刻面的部分，钻石跟箱口再提高一点好了。下面缩小的部分要比圆洞小，不然洞就不见了。刻面也是要比钻石大。这边再出去一点。先布林，再慢慢调整。上面可以整体都在放大。箱口和介角再拉宽一点。
外侧的部分还是再放大一点。这样的效果看起来还不错。最后做爪子的部分，半径用 0.6 好了。稍微转斜一点。摄影机和灯光还是先删掉好了。这样这次的单钻造型拦截就完成了。建议大家在练习的时候，能多尝试看看不同的装饰造型变化，应该会有很多意外的惊喜。那我们这次的教学就到这边了。喜欢我们影片的话，麻烦帮我们订阅和分享。如果觉得 Blender 很棒的话，可以考虑订阅一下 Blender Cloud， 既支持 Blender， 也可以得到很多很好的资源，让自己的功力大增哦。谢谢各位的收看，我们下次教学再见，拜拜。